这可能是今年开篇最欢乐最傻屌的剧集，难得还会看 DCEU 笑出声啊！究竟是赵喜娜放飞了自我，还是黑袍纠察队劈了叉呀？且看老干妈再现好吃。和平使者首次登场于1966年，查尔顿漫画发布的军事系列中，这家公司目前已经倒闭。DC 在1983年拿到了他们公司大部分的角色版权。和平使者史密斯是个极度向往和平的人，为此他可以不停地杀人。没错，史密斯的信仰很虚伪。去年的自杀小队全员集结的是和平使者这一角色首次登上银幕。他阿曼达招募加入特遣队，前去执行一项刺杀派大星的任务，与小丑女哈利、血腥运动、波点人、捕鼠者、蠢萌鲨鱼王以及第一部的老干将弗莱格组成一队。因为信奉着和平，所以史密斯走到哪儿杀到哪儿。而后他听从了阿曼达的鬼话。事实上，海星计划就是美国政府投资的，为了将秘密藏下去，史密斯出手杀死了弗莱格。Peacemaker. What a joke. 血腥运动则是为弗莱格报了仇。最终，阿曼达的手下集体反水，协助特遣队击杀了派大星，没能让他引爆队员脑中炸弹。至此，这群反英雄的英雄们算是捡回了一条命。史密斯虽然脖颈被击穿，又被建筑压了好几天，但却没有什么致命伤，也就肋骨需要好好养养。结果史密斯只关心 X 光片，把自己拍成了个大傻个。他的理由是自己各种投击、肩击之类都在加强训练，并非是普普通通的大鸡巴。然而光片却没有体现出自己的优点，大夫不想屌他，只提醒史密斯尽可能别去活动右臂，锁骨需要慢慢恢复，没啥事就可以出院了。史密斯不敢置信，他找了保洁大叔咨询情况。毕竟他可是杀了弗莱格，刑期都还没服满。 Dude, can I trust you? No. Fine, fuck it. Ask you a question and don't tell anybody about it, okay? I would never betray a secret. Truth is, I'm supposed to be in prison. For what? Superhero shit. You're a superhero. Superhero are you? Peacemaker. Get out of here, motherfucker! Dude, I'm fucking famous. Not that famous. Aquaman, he's famous. Fuck Aquaman. No, man. 怎么他和平使者也是个超级英雄啊？史密斯不惜黑了把水行侠。网上可是有人爆料说，海王花钱跟熏鱼睡了一觉。Aquaman fucks fish? Yeah. Fine. If you're a superhero, what were you in prison for? Integrity. I made a vow to have peace, no matter how many people I have to kill to get it. 大叔却惊呼：“就他妈你叫和平使者呀！”种族歧视的超级英雄史密斯狡辩不动，他选择不了任务目标的肤色。见大叔情绪激动，史密斯发誓会均衡一下目标的颜色。说半天跑题了，史密斯是想问问附近有没有警察埋伏自己，既然没有，那不得原地解放啊！他换上制服，大摇大摆的悄悄离开。值班护士后脚就给莫恩发去了短信。从出门到上了出租车，史密斯一直忐忑不安，直到司机驶离医院100米，史密斯激动的手舞足蹈。到这后，史密斯给不起车费，兜里就剩派大星那边的货币，说不定这1块钱等于美金的100万呢。管他怎么忽悠，司机就是不吃这套。最后没收了头盔，以物抵价。4年未归，家门上了锁，几个经典藏钥匙的地方都没找到，史密斯只能是破窗而入。这一摔让尚未恢复的右臂传来扎心的疼痛，家里被翻了一团糟，可见这些年没少有人在找他。最让史密斯心力憔悴的是，电话费一直没断缴，4年非得欠下一笔巨款呢。几乎所有留言和短信都来自义警，是史密斯刚出道那会儿一起除暴安良的小哥们儿。几百条语音，上千条短信，史密斯根本没心情听完。很快，几个人包围了他的住处，为首的男人就是莫恩。I'm good. I'm good. Fuck! 4年的刑期说短也不短了，关键是距离史密斯释放还他喵的有26年呢。脑袋里的炸弹也没有拆除，自然很快就被逮住了。这一批人都是和阿曼达有着各种联系的，莫恩的直属上司就是阿曼达。简而言之，他在这部剧里相当于是小阿曼达的位置，包括哈考特、约翰、利奥塔都是在为阿曼达干活。前两者都在派大星之战里协助过特遣队，至于利奥塔算是个纯新人，但却还有个牛逼的身份，她是阿曼达的女儿，这是个秘密，没什么人知道。莫恩此番前来自然是让史密斯当工具人。海星计划已经完成，现在的新任务叫蝴蝶计划。想起海星计划真的是去跟海星干架，史密斯不由得担心起了蝴蝶。他认为对手一定是摩斯拉呀，自己干不了这事儿，得让哥斯拉来干。当然了，史密斯也没有拒绝的权利，不然就是脑花刺身线上啊。说罢
几人就约在晚上见面详谈。史密斯怎么看约翰的胡子都像是染的见面色，便起了个外号染胡哥。行动前，史密斯要先去父亲家接走自己的宠物秃鹰。民风淳朴，当地人打招呼都是发个长发个短。隔壁老头还讽刺和平使者是反派，蝙蝠侠那种才叫英雄。 You that peacemaker guy? Yeah. Evil supervillain? Not a supervillain. I'm a superhero. Batman is a superhero. Just because some other dumb motherfuckers out there with shit. No, my fucking Wrigley, oh fuck! 史密斯跟他 fuck 了几句就进了屋。说起这对父子啊，那可真是父慈子孝了。他爹奥吉始终认为儿子是个娘炮，打小就灌输这种思想，这才逼得史密斯成为了现在这副模样。尽管如此，奥吉还是觉得自个儿子是个普希。多年不见，本想着好好叙旧，但瞅父亲这样子，史密斯心想还是得了。虽然史密斯的电话号奥吉忘了注销，好赖是给英英留到位了，他才是史密斯最大的牵挂，最好的伙伴。英英突如其来的拥抱让史密斯愣在原地。回过神的他连忙着老爹拍几个照片，这玩意儿没证据说出去谁信呢？然而奥吉早就溜了。此时史密斯的心情就好似完成了一个惊人的操作，但回过头却发现没人分享。留下来吃午饭，史密斯想说点什么让父亲夸赞自己，于是他把血腥运动怕老鼠的事提了出来，还强调血腥运动那家伙小时候被父亲关禁闭，里头都是老鼠，这才如此畏惧老鼠。表面看似猛男，实则是个娘炮。听到这儿，奥吉和英英都笑疯了，以至于他差点一口气噎过去。史密斯赶忙倒水给父亲顺气儿。奥吉话锋一转：“你不会就是被这个娘炮打进医院的吧？”空气突然安静啊！奥吉的脸顿时就耷拉了下来，瞪着坐立不安的史密斯骂了句：“普希，原来你在这儿啊！笑点呐！”史密斯待不下去了，想拿个备用头盔就离开。奥吉便领着他去了密室，里面的一切让史密斯应接不暇。这头盔有的能自保，有的能进攻，总之每一个都是为了杀戮而生的。史密斯顿时有些感动，难道这些都是父亲为自己准备的？但奥吉马上打脸 These are all from before. I never gave you a second thought while you were in there. Fine. I hesitate giving you any helmet. As big a simp as you turned out to be. 他希望史密斯能拿这点装备做点好事，例如杀点特殊人种。他爹是个种族主义者，史密斯也很无奈因为他并不是，只拿走了带防护罩功能的头盔。同时，莫恩一行人也驻扎在了周围。哈考特和约翰一直把利奥塔当成了实习生，甚至有点老油条压榨新员工的架势。Well, she's entitled to her opinion. Thank you. Her stupid fucking opinion. 晚上7点，众人准时到餐厅等史密斯。见他武装赴约，众人又不约而同地嘲讽他傻缺，甚至都认为阿曼达在搞他们。史密斯脑瓜子锃亮，不客气地点了份主食。穿制服的目的是想把它穿开了，新衣服多少有点不合身啊。另外，史密斯认为这衣服会给人带来恐惧。Why is there a bald eagle in your car? It's Eagly. Eagly is your pet eagle. Yeah. Your dog named Doggy? A daughter named Daughtery? 不远处，一个男服务生正痴痴地望着他。史密斯认出了男孩是自己一哥们儿的弟弟，精神方面有点问题。史密斯冲他打了招呼，就算是打了招呼吧。莫恩把第一个任务目标的资料给了史密斯，对方是一名议员，上面怀疑他是蝴蝶的议员。史密斯对莫恩没啥好感，毕竟对方有些故事见不得人。话没说完，约翰就让史密斯把头盔摘了，戴那玩意儿吃饭会粘上残渣。史密斯反讽道：“我这头盔比你染的胡子好清理多了。”这个梗是过不去了。哥们儿的弟弟见到史密斯后高兴极了，忍不住就在后面扭了起来，一不小心还就干了个尬呀。哥们儿的弟弟马上开车狡辩：“我女朋友怀孕了。”太开心了才舞了起来。 Why are you always trying to get me to set you up with my cousin then? Well, I wouldn't say like girlfriend because we are going to have an abortion. Hey, you're invited if you want. I don't want to come to your abortion. 领取了主线任务，史密斯就准备开车回去。路上跟利奥塔聊了几句：“这是你家狗啊？”“啊，对啊，它不咬人。”结果英英上去就是一口，史密斯还得来了句：“哦，它平时不咬人，今天不知道怎么了。”哎，有那味儿了。他想说英英今天抱了自己，但实在没证据，也没有必要非得让人相信。利奥塔话锋一转，问起了莫恩的故事。史密斯也没有说太多，只是告诉他那家伙以前是个佣兵，自己不相信这种人，说罢两人就要分别。史密斯蹲了好几年监狱，已经有些饥不择食了，疯狂暗示利奥塔老哥的老二老大了，外号星星的手臂。结果人家不理他这茬，史密斯一人一鹰嗨了起来。膀胱一瞥，史密斯看到了哈考特，这女人对他胃口还高了。
史密斯当街就来了个双实线掉头，一路尾随进了酒吧。几个酒鬼正在试图搭讪，但口嗨并吓不到哈考特，男人吃了鳖，只能回到同伴身边。这时史密斯也到了，上来就是那句真巧啊妹子。俩人还没聊几句，刚刚那批人就跑来个出头的。哈考特轻松拿下，自信转身，这一幕让史密斯碍住了，自己尾随过来的事儿也被人家看穿了。既然如此，史密斯直接挑明，有没有兴趣来一场器官硬碰硬的游戏啊？脖子以上全是禁区的那种。哈考特愤然离去，合着史密斯跟那几个酒鬼没啥区别。史密斯相当难受啊，膀胱一撇，史密斯看到了摇滚妹，俩人眼儿一对，直接回家呀。利奥塔这边跟母亲通了视频，想问问莫恩是不是好人，但阿曼达做事不在乎对方是不是好人，反正自己不是个好人。女儿就是他安插的眼线，监视着团队的行动。阿曼达要求利奥塔把假日记藏进史密斯家里，不能被任何人发现。日记上还清晰粘着维恩集团的贴纸，都要把本编踢了，你 DCEO 还留个勾勾的彩蛋呢。阿曼达答应女儿，这是最后一项任务。这边史密斯神清气爽，膀胱一撇，他看到了摇滚妹的唱片，全都是合自己胃口的音乐，他直接开枪手舞足蹈啊！这一天糟糕的心情全无。史密斯嗨得不行，却没有注意到摇滚妹的杀机啊！反应过来后，身上被扎的全是窟窿，这段看着就疼，能和谐就和谐。可打着打着，史密斯就发现这女人不对劲儿，完全不像是人类的行动力，力量强的一匹，还不怕任何进攻，这给史密斯吓得不轻啊！能抓住的东西全都丢了出去，奈何自己还是只能挨揍。史密斯想都没想，直接跳楼啊！直接导致右臂的旧伤复发，哪知这女人直接跟了过来，不要命的杀向了自己。幸好史密斯的头盔防护罩起了效果，女人当场化作一滩烂泥，威力之大让史密斯原地石化。转眼天上掉下一只负鼠，是英英贴心为史密斯准备的晚餐。刚刚他去捕猎了，正好躲开了头盔的冲击。英英拱了拱老鼠，慢慢的站在了史密斯身边。顾不上多想，史密斯赶紧给哈考特打去了电话，快速解释了刚刚发生的事儿。他现在必须回到房间收拾东西，需要哈考特等人接应一下。得知是蝴蝶作案，哈考特连衣服都没工夫穿好，直接拉上利奥塔就出发了。此时警方来到现场，周围一片狼藉不说，离奇的是现场只有附属的全尸。史密斯这边玩了命的把紧身制服穿了进去，肌肉太发达，弯腰都费劲儿。他重返现场自然不单单是为了制服，最主要的是史密斯把莫恩给的行动档案落在了床上了，想着没有空手而归的道理啊。史密斯把顺眼的东西都打包了，特别是那一堆音乐唱片，还发现了一个闪闪发光的诡异物体。他这边悠闲，苦了跑来善后的队员们，因为史密斯的车也在现场。为了避免身份暴露，莫恩立刻让约翰去更改户主信息，而哈考特两人一路超速，在事情闹大前赶了过来。等了很长时间不见踪影，利奥塔还一直喋喋不休，说自己养的狗爱穿衣服。哈考特受不了他，直接打电话催促，说外面都被警察包围了。史密斯反倒让他找找英英啊。几句话他自己会飞过来，说着还往楼下瞥了一眼，他不信警察来了，结果直接来了个对视。这下好了，本来可以直接溜走的，现在警察都追了上去。来到楼顶，穷途末路的史密斯随便敲了敲门，本想装作熟人进去避一避，可他现在这模样实在不像好人呢。眼看警察到了身后，史密斯只能硬闯，包裹也散落一地。他威胁叫伊文的男人别出声，打扫一下。转眼他女友安博走出来，怒骂男人的软弱。见史密斯也没打算伤害他们，伊文就出来打扫了起来。安博意外瞥见了唱片，那正是他喜欢的风格，不禁对史密斯产生了惺惺相惜的感觉，甚至说话都带起了挑逗的意思。这让伊文暴怒，两人大吵一架。女的说男的不注重细节，男的说女的根本不提，一个喜欢灰姑娘乐队，一个喜欢酷玩，因为品味问题还 fuck 了几句，这让史密斯有点紧张，到底是谁绑架谁呢？警察已经挨个搜了这栋大楼，就剩史密斯所在的这间，没工夫犹豫了，史密斯只能跳楼。直到警方破门而入，安博和伊文都在吵架。God damn it! 警方的援兵到了，跳楼都成了一种奢侈，哈克特也只能赶去增援。史密斯的逃生路线都很极限，每次都刚刚好，是摔不死但疼的一批的高度。稍微喘口气的功夫就被警察发现了，好在哈考特用麻醉枪清了场，这才让史密斯逃出了追击范围。
在乱枪之中，先让英英上了车，利奥塔这才一脚油门，顺势离开现场。另一边，蒙恩拉了泡屎回来，就问了问约翰的进度。约翰相当自信，过户的事已经安排好了，现在那辆车在奥吉的名下。蒙恩一听，你他喵的改成了史密斯他爹呀！全世界这么多人，你挑了他爹？约翰却把责任怪在了莫恩拉屎上面。史密斯几人回到了基地，两人默契地闭上了嘴。这会儿警察已经找上了门，奥吉有着前科，又是和平使者的父亲，随随便便诬赖他一下，几乎就能当作证据。但奥吉清楚，没有逮捕令，他们不能动手，直接就让他们滚粗。利奥塔还沉浸在刚刚的枪战里，啪啪啪啪啪啪的枪战，而约翰则是为了史密斯处理了伤口。谢谢你啊，染胡哥。史密斯脱口而出，这鬼外号约翰受够了，他直接罢工。I'd rather be with Harley Quinn than you. I'd rather be with the Weasel than you. I'd rather be with fucking Batmite than you. Is he a real guy? Yeah. 连 Q 这么多人，他就是不想搭理史密斯。屋里几人商讨了一番，究竟是谁透露了蝴蝶的消息，以至于对方下了杀手呢？他们百思不得其解，认为是阿曼达在蓄意报复，几人互相推过。 So it can't be you. Trying to save Muscle Man Weekly. And it's not Muscle Man Weekly because he's the one who almost got killed. Maybe it's her. It's not her. I trust her the most because Eagly liked it. Obviously, Elmo. Economist. Fuck you. John didn't do it. Thank you. He's too big of a pussy to betray us. All right. 但很快，史密斯给出了答案。他昨晚把档案带到了床上，让那个摇滚妹看完了。蒙恩血压有点高啊，国家机密就这么随便放人脸上。但很快，他接通了电话。昨晚的现场还有目击证人，史密斯马上就想起了伊文和安博。蒙恩直接安排利奥塔去处理此事。 I have no clue. I don't want to say it out loud. I still don't know what that is. Leota? Bribery. Yes, please. Go do it, now. 卸下之余，史密斯回到了自己的拖车，摘出了火屋乐队的唱片，一个人伤感了起来。每个人都讨厌他，他没有朋友。想到这儿，史密斯哭出了声。但很快，义警站在了床边，吓得史密斯连忙遮住了脸，不让泪水再次掉下来。主要是怕义警在他面前搞手艺活，毕竟喜剧巨头路易 C.K. 就干过这事儿。但义警表示自己没有把枪露在外面的习惯，为了掩饰自己哭出了声，史密斯谎称这叫面部肌肉训练，这样会显得脸上更有线条，懂吧？义警非得让他教自己，有着强迫症，他受不了房间这么凌乱，他主动给史密斯收拾了起来。义警一直认为自己和史密斯是好基友，但史密斯似乎并没有这么想，终究是错付了呀。史密斯进监狱的那段时间，他义警也被警方通缉了，好在自己永远戴着面具，没有人知道真实身份。 I know I have a bony face because I don't do face muscle exercises. I don't even know your secret identity. Yeah, I don't tell you my real identity for your sake. You think people are going to torture me to get your secret identity? 他好奇史密斯怎么出的狱，史密斯却又有些伤感了。他一直认为自己是上帝派来制造和平的使者，结果干的全是听命杀人的活，感觉自己就像个神经病。见他这样，义警坐在了一边。你以为我杀掉的那些坏人是图心里爽快吗？每当义警看到有人在干坏事，他就想为民除害。你以为我沾血是为了快乐吗？ No. 没错呀，义警就是快乐呀。史密斯懵了，义警接着又说出他们天生就是杀手，跟其他杀手的区别就是他们只杀坏人，偶尔也会失手杀了好人。哎呀，不谈了，本身还是心里堵了一口气。听义警又搞了点发泄玩物，史密斯一脸期待。利奥塔这边找到了以文和安博，直接贿赂了2张度假的全免门票。 Are you trying to fucking bribe us? No. I was hoping you were trying to bribe us. Yeah, I'm trying to bribe you. 两人马上就指认了奥杰。当天下午，奥杰还没来得及 fuck 就被捕了。隔壁老头幸灾乐祸样子让他气炸呀。而史密斯和义警他们跟安博搞在了一起，他拿出了那个发光的盒子，上面写着各种鸟语，随便按了一个，这盒子就变成了一艘飞碟，还是袖珍的那种。他和义警两脸懵逼啊。监狱里，奥吉跟回家一样，不少人见到他都停下了手里的差事。没长眼的小心眼还挺狂妄，就是不让座。结果全场投来了杀意的目光，让他菊花一紧，连忙滚到了一边。而等奥吉落座后，这群人整整齐齐地跪在了地上，高呼着白骨龙万岁。
宋警官都想给他送到阿卡姆了呀，但狱警却说阿卡姆满员了，得预约。史密斯他爹在剧里成了白骨龙，这是个相当冷门的角色，真真正正的种族主义者，也是第四帝国组织的成员。这个组织是一群纳粹恶棍建立的，他的创始人各位都熟悉，就是《明日传奇》第1季的反派萨维奇。第四帝国的目标就是让美国被纳粹统治，通过监狱中奥吉追随者的手势就足以看出。不过这个组织最终被正义协会瓦解，白骨龙首次亮相于92年的鹰侠漫画中，只是作为一个单集反派亮相。他的能力有些类似于低配版恶灵骑士。白骨龙最厉害的是智力，这也解释通了他为何能打造出如此多变态的装备。关于此人也没有什么深挖的，实在是过于冷门了，就是个白人至上的纯大恶棍。史密斯之所以变成现在这样，多是和白骨龙的虐待有关。在后面发泄的时候，史密斯还打出了反战的标志，完美呼应他和平使者的身份，可见他与父亲的道不同啊。本集登场的义警自然是上级的哥们儿的弟弟，此人是个虐待狂，喜欢以残暴的方式杀害罪犯，以此得到心理上的快感，自然配得上一个悲惨的家庭。同时义警也是和平使者的崇拜者。一个冷门的小知识啊，这个义警在漫画里叫蔡斯，没错，就是绿箭侠里的那个普罗米修斯，各种串场啊。剧里目前没有公布他的名字，想来应该也不会差太远，毕竟绿箭宇宙与 DCEU 是2个世界，后面还会出现很多同样的设定。各位在看的时候自觉忘记绿箭宇宙就行了。而在中途，约翰提到了蝙蝠满的存在， DC 的世界观里其实还存在着一个第5维度，比如霹雳精灵、女超人里的布莱克斯利等，后者还是第5维度的太子呢。在这里生存着许许多多的精灵小鬼，蝙蝠满就是蝙蝠侠的粉丝。约翰接触到了他，自然代表着 DCU 又扩大了世界观，还提到了小丑女和黄鼠狼，这都是在电影里登场的老熟人了。史密斯突然担心起了蝴蝶计划初衷，不会是对抗一群迷你小人吧？又或许是玩偶人那种变态能力的英雄。不管怎么说，耽搁了1天也该行动了。史密斯一行人要去解决那名疑似蝴蝶的议员。 But who's the guy that's peeking out behind the trash can? Get out of here! What? I'm just looking for behind a trash can. It's a normal thing to do. Get the fuck out of here! I was about to go. Now if I acquiesce, I'll look and feel small. Okay, bro. Catch you guys later. 义警来得快去得也快，他就是想确保一下好基友的安全。任务目标叫罗兰，是一个激进气候主义者，他们认为气候政策失败，全人类都将消亡，为此可以极端到去干涉那些和气候无关的事。气候变迁其实一直都是个全球性的议题，温室气体的浓度在持续升高，全球变暖导致北极的海冰范围也在缩小，种种气候自然会让不少物种濒临灭绝，这都和人口增长、经济发展有着脱不开的关系。换句话说，是人类千百年导致的这种事情发生。这激进主义者就像是《三体》中的伊文斯，他们极端地坚信人类是在毁灭地球，却忽略了人类其实也在生存。就这个气候问题，史密斯和利奥塔也争执了一番，还不幸露出了一张不堪入目的照片，这让史密斯逮住机会疯狂嘲笑。蒙恩马上让现场严肃了起来。罗兰是一家4口，如果都是蝴蝶的话，那4个人都得诛杀，包括小孩。虽然史密斯有着誓言，为了和平杀多少男女老幼都行，但这让他去对孩子动手，史密斯做不到。更何况他到现在都不知道蝴蝶计划到底是个啥。史密斯的哥哥说过，世界上只有2种孩子，一种是正常的，一种是不正常的。他认为自己就是不正常的，但不管正不正常，史密斯都不会对孩子下手。罗兰有个贴身保镖叫柔道大师， He's 2 feet tall. 别看他个头小有气无力的，却是个极度危险的人物。到地方后，史密斯一边组装大举，一边炫耀自己的网盘。可他发现大举上没有印自己的和平鸽 logo， 那可是自己的象征啊！没有 logo， 史密斯就不会玩了。利奥塔扔给他一根笔，让其自己画一个。简单点评一下这作品吧。这是一幅形态饱满又别具匠心的艺术品，它更贴近生活，为人们带来不同的心情。画师用一根普普通通的马克笔，却描绘出了大气磅礴的画面。值得一提的是最后的点睛之笔，那一笔似乎点穿了我的灵魂呢。原谅美好是所有人都能拥有的。莫恩之所以没有告诉史密斯蝴蝶计划的真相，自然是因为他不信任对方，对应的史密斯也不可能信任他们。莫恩要慢慢培养这种感觉，合适的时候再说出真相。每个人都好奇莫恩的过往，他总是会拿弥补以往的过错搪塞过去。莫恩表示自己正在成长，去变成一个更有深度和内涵的人。另一头，史密斯和哈考特已经架好了大局，就等着猎物上镜。见他一顿咀嚼着干果，史密斯也馋了。不过他对身体很有讲究，热量高的肯定不吃。Those ones are empty calories.
很快，罗兰一家就现身了。约翰直接起上了外号，称他们家是贝伊斯坦熊。It's Berenstain Bears. Dude, I grew up on those books. It's Berenstain Bears. Yes. Does this fucking matter? It's Berenstain. 史密斯和哈考特紧张了起来，罗兰一家很快下了车，身后就跟着柔道大师和其他保镖。这家看起来很亲密，并不像是危险人物，但史密斯这个角度只能瞄准保镖，行动肯定是不能伤及无辜的。众人只能等待下个机会。哈考特发现了诡异的一幕，罗兰一家到了室内就变成了傀儡，没有了刚刚的亲密。哈考特怀疑一家4口都是蝴蝶。史密斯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他不愿对孩子下手，只能把心里的抗拒怪在和平鸽 logo 上，但莫恩却表示绝对不会滥杀无辜。等待下次机会，一直等到了深夜。都说认真工作的女人最帅，史密斯望着哈考特入神，把枸杞水递了过去，后人也没嫌弃，直接喝了起来。闲来无事，史密斯问起了哈考特的过往，他们2个都是被父亲影响才走上了这条路。哈考特高中毕业就进入了 CIA， 后来去了 DEO， 这才转到天影会。直到现在要暗杀2个孩子，这个话题让2个人都有些沉默。哈考特借口去方便一下，逃避了尴尬。此时，义警出现在了史密斯身边。Hey, dude. What the fuck you doing here, man? I followed you guys in my vigilante mobile. The Sebring. Paint it purple and put a big red V on the hood, I'd get instantly pulled over. It's a Sebring. What? Fuck. 然而他们的对话都通过耳机传到了其他人这边。We know he's there, Peacemaker. Dude, I know you're here. I don't know what you're talking about. What, is he supposed to be a talking bush? 莫恩无奈，只能让义警先待在现场，绝对不乱了任务。最终，利奥塔证明了那儿童毒物就叫贝伦斯坦熊。义警是想一路杀进去，然后屠光屋里的人，但团队是不想伤及无辜的。几人很快就发现罗兰一家正在进食，吃的东西又黄又黏就算了，他们的舌头还跟吸管一样。莫恩已经100%确定这家4口都是蝴蝶，他立刻下了击杀令。准星就在孩子的头上，史密斯却迟迟下不去手。明明是一个杀人无数的刽子手，却在这时紧张的手抖啊！义警见状，扶住了他的肩膀，示意自己来。紧接着连续3枪，除了罗兰的妻小全部殒命。他本人则是因为妻子的位置活了下来。这个过程史密斯和哈考特都很不适，唯独义警哥们哼着小曲儿就完成了任务。就在他即将狙杀罗兰的瞬间，柔道大师突然杀到。What's Ki? 这就是传说中的浓缩都是精华吗？柔道大师1米出头，却打现场3个人还不了手啊！事已至此，摩恩打算赶过去帮忙。他带上了利奥塔，命令约翰别放走任何人。 How am I supposed to stop him? Any way you can. 柔道大师个头太小，史密斯和义警联手也不好对付，那感觉就像是在抓一只不停走位的蚊子。最终，2人被柔道大师打得双双昏迷。赶来的罗兰让他把人带进去，同时早被打飞的哈考特被保镖发现了。廖塔也在第一时间赶到，哈考特让他直接击毙，就算是无辜的人也得杀，身份是不能暴露的。男人上有老下有小，苦苦哀求，但最终还是被哈考特击毙了。不能伤害无辜是吧？他还让廖塔解剖了保镖，确保对方不是蝴蝶。没杀过人的廖塔只能是狠心照做。3人集合，利用定位确定了史密斯的位置，二话不说直接潜入。一觉醒来，史密斯和义警被五花大绑，对面的柔道大师正在疯狂地掘着奇多玉米棒。被这么个小矬子打成这样，史密斯心里很不爽啊。他嘲讽对方长得像个玩具，不过这都是嘴硬啊。柔道大师也给他收拾了，自然不会让这种垃圾话气到，直接就是玉米棒砸脸。而罗兰带着一堆刑具出现在了史密斯面前，他要利用人类的同情心拷问一番，同时让柔道大师走暗道离开，把这里的情况告诉格兰泰。这边摩恩3人已经潜入屋中，餐厅的3具尸体已经冰冷，距离定位的地方越来越近，终于排除了危险，到了位置，却发现定位点在他们脚底下。这时柔道大师已经离开，几人找到了一个暗门，正在想办法突破。罗兰直接扯下了义警的面罩，惊得后者连续变换表情，说这样别人记不住他本来的模样。史密斯认出他来，哥们儿的弟弟，但他还是表示打死他我也不说。罗兰见状直接电击，疼得义警嗷嗷叫。不过史密斯还是闭口不谈，反正折磨的又不是自己。 You're not gonna break me, motherfucker. Oh, good God, no. Hey, don't worry. I'm not giving this guy anything. Maybe you could just give him a little.
罗兰也不甘示弱，直接拿出了钳子，他要把义警的脚趾头掰下来。义警马上就慌了，没了小脚趾，人是无法站立的。Fuck it, cut off all his toes. I don't care. 也不知道是幸运还是倒霉啊！罗兰的钳子太钝了，义警疼是真的疼啊，但脚趾头就是下不来。另一边，蒙恩星人决定爆破硬闯，他拿出了卡片炸弹，这是天眼会的试验品，虽然哑了半天火，但终究还是爆炸了。震颤让地下的史密斯找到了机会，行云流水反杀了罗兰。Peace out, motherfucker. 与此同时，柔道大师正在驾车离开，这一幕被约翰看到了，想起莫恩的命令，他也豁出去了。正听着音乐的柔道大师被横来的货车直接撞飞，约翰提着小扳手小心翼翼地走了下来。他和利奥塔都没有杀过人，现在心跳突突的，几扳手下去，柔道大师算是彻底的失去了意识。Yeah. 爆炸让现场全是烟尘，史密斯连忙为义警解了绑，还得知了他的真名蔡斯。Hey, what'd you say your name was again? Adrian. 正想联络上面的人下来帮忙呢，就见罗兰的脑浆子里飞出一只蝴蝶，这扑棱蛾子就这么飞在两人面前。原来这就是蝴蝶计划。而在同一时间，全球各地都出现了蝴蝶的踪迹，事情正在迅速恶化。结尾的小彩蛋是哈考特威胁义警，如果对方影响了任务，他会杀了义警全家，而义警却笑着告诉哈考特，你来晚了一步，义警早就死全家了。这一集不仅正式公布了什么是蝴蝶计划，也确认了义警的身份，他就是绿箭侠里的普罗米修斯。毕竟这里叫亚德里安的人不多，姓氏指定是蔡斯。柔道大师也让人笑掉大牙，其实他并不是个小矬子，反之柔道大师个儿都还不低，因为这也是柔道大师第一次真人版亮相，到底是哪一代还得等待后续剧情。别看他长得没什么威慑力，其实柔道大师的功夫都是绝学。曾有一个岛屿是日本的殖民地，柔道大师就是在那里得到了真传，从而依靠他解放了这个殖民地。柔道大师还是全明星中队的成员，这是个二战时期的英雄团队，原本这个团队应该是三巨头领导的，只不过在无限地球危机事件后重启了，改为了二战的背景，因为珍珠港战役而被政府集结，殖民地这件事儿自然也就说得通了。开篇还提到了玩偶人。Hey, Doll Man, you ever meet him? 这也是全明星中队的，他有些来头了。玩偶人是历史上第一个可以缩小的超级英雄，年代早于原子侠和蚁人。他研发了一种配方，能让人缩小到10几厘米的高度，但力量还是正常体型的力量。创造他的公司名叫质量漫画，是40年代的超英漫画巨头之一。你猜怎么着？他大部分的角色版权都卖给了 DC。比起之前提到的查尔顿漫画，质量漫画强在没倒闭。这家公司的思维还是比较超前的，他们创造了第一个缩小英雄玩偶人，第一个玩弓箭的英雄蜘蛛，第一个女英雄欢迎女郎。在后期，团队因为贝伦斯坦熊的名字争执起来，其实这是一本儿童读物，我们国内叫它贝贝熊，在他们那边贝贝熊的知名度类似于米老鼠，基本和我们这边说喜羊羊一样家喻户晓。不过人家那边的家长没举报，贝贝熊呢现在还畅销着呢。柔道大师喊出契合，其实是空手道里的一种术语，大概意思就是奥利给，不知道这么解释合不合理，目的是助于发力运气。这一集劲爆的自然是蝴蝶计划的真相，让我想起了黑衣人类似的场面，可以确定这是剧中原创了，并没有相关的资料。返航的路上，史密斯谎称那只蝴蝶被打爆了，这个反应很正常，所以并没有人怀疑。蔡斯因为脚趾头受伤，一时半会儿干不了体力活了，他始终认为人没了小脚趾就走不了路。众人却告诉他，人没了指骨才会影响行动力，它属于人体内的长骨，是人在运动过程中最为重要的骨头，而这个指骨负责站立、走路等动作。就算蔡斯没了小脚趾，也不会有人嘲笑他。What are we gonna do about him? Hey, no! No! 莫恩安排了任务后，把史密斯叫到了小黑屋。关于他昨晚因为犹豫影响了行动，这让莫恩很不满意。史密斯依旧把责任怪给了 logo， 但其实不杀孩童这个问题另有原因，只不过他没有必要对莫恩解释。史密斯始终不信任这个团队，他再次声明不会因为命令而去射杀孩童。既然如此，莫恩决定拉蔡斯入伙，他可是属于杀人不眨眼的。史密斯也没有在意，提醒莫恩那家伙可能……道上史密斯想起了饕餮少年，那是个什么都吃的怪咖，自己身边可能就没几个正常人。临走前，史密斯想知道蝴蝶的更多信息，但莫恩却表示晚上再说。史密斯没有多想，就带着蔡斯离开了。利奥塔还没从杀人的压力中缓过神来，需要找个人聊聊。哈考特却表示 I missed the part where that's my problem. 没有办法，利奥塔只能一个人在厕所不停地大口呼吸，以此平复心情。这柔道大师就被约翰绑在了沙发上，担心他就这么死了，还打上了点滴。
史密斯这边让蔡司绕道，他要去父亲家拿点装备。蔡司瞥了他一眼，话里有话的说道：“谢谢你啊，昨晚不在乎我的生死。”心里有怨是肯定的，但蔡司自我安慰，把这当成了来自偶像的考验。想做大事，那必须得经得住严刑拷打呀。一开始史密斯还没有搞清楚状况，厚颜无耻的说着不客气，但没一会儿他就反应过来了，这家伙明摆着是在抱怨。史密斯不肯低头，美名其曰：“你要心怀感恩啊，没有我守口如瓶，哪有你的今天呢？”蔡司恨得咬牙切齿，却还是回了句：“谢谢啊。”到了奥吉家，蔡司发现他把国旗倒挂在院子里，这国旗倒置其实是国际通用信号，寓意着这个国家正面临着某种巨大灾难，也可以说是呼救的意思。当然了，白骨龙这行为可能就是讽刺美国的现状，也可能是想要颠覆政治。他毕竟是个纳粹种族主义者，虽然奥吉是个十恶不赦的宰种，可史密斯却总是在维护他，甚至不惜调侃蔡司的家世来反击对方。蔡司他爹为了一个男的抛弃了他，懂的都懂啊。史密斯远远就瞥见了老头，生怕他要跟自己絮叨，几个箭步就到了门口。可父亲半天不开门，史密斯只能撬锁进去，结果还是被老头发现了。屋里没有任何生气，电视上还播着长绿城动物园的猩猩失踪了。史密斯也没有多想，直接就去了仓库。犹豫片刻，他只接走了一个头盔啊。看着父亲的白骨龙战役，史密斯眼神复杂。车上实在无聊，蔡司换上了便装也跟了进来。他一眼看出了白骨龙的弱点，盔甲的接缝处最为脆弱。蔡司还纳闷，这里的空间如此巨大，史密斯为他解了惑，这是多维度空间。别问，问就是量子力学。蔡司讽刺奥吉这么个种族主义者还能如此聪明。史密斯作为种族主义者的儿子，不会也是个种族主义者吧？这话自然是在报复昨晚的严刑拷打。即使史密斯怎么解释，蔡司都感觉他像是披着羊皮的狼。If it walks like a duck, it's either a duck or a duck wearing human costume. How the fuck could that even happen? A duck in a human costume? I don't know. Ducks are sneaky, I guess. That and they could give two shits about their best friend's pinky toe. Get out of here. Don't push me. 两人互怼了一番，最终还是离开了房子。然而该来的还是来了。Batman has a coterie of supervillains. Joker, Riddler, Mad Hatter. 老头是蝙蝠侠的铁粉，坚信只有蝙蝠侠才是超级英雄。你和平使者连个头号劲敌都没有，自称什么超级英雄？史密斯有些恼怒，他告诉对方自己的劲敌都死了，不像蝙蝠侠把人抓进疯人院，然后等着人家越狱，然后杀更多的人，最终死伤平民后又送回疯人院，重蹈覆辙。史密斯认为蝙蝠侠就是个普希，间接害死了那么多人，还怒骂老头像个沙皮狗。生动归生动啊，老头也不甘示弱，诅咒他会跟奥吉吃牢饭。史密斯这才知道父亲入狱了，他一个电话过去暴骂穆恩脑子有病，后者也只能是无奈的表示那是个意外呀。史密斯来了脾气，他不想见穆恩这群人了，他要去监狱探望老爹，说了几句暖心的话就给挂了。穆恩也无辜，自己明明只是拉了泡屎，他又把气撒在了约翰身上。蔡司却一脸得意，他早就告诉史密斯这群人不能当朋友，这回史密斯也没法反驳，他为昨晚的严刑拷打道了歉，玩到最后还就是蔡司一直陪着自己，蔡司就等这句话了，心里乐开了花呀。蒙恩这边指派利奥塔去和史密斯协商一下，争取大事化小，小事化了。团队里约翰跟史密斯不对眼儿 Fuck you。史密斯想跟哈考特对眼 Fuck off。他还想抠了自己的眼 Yeah, well, fuck you, man. 只有利奥塔这个中间人最合适了，但众人不知道柔道大师已经悄摸醒来，正缩骨逃脱中。于是乎，利奥塔在监狱门口拦住了史密斯，给奥吉害进监狱这事儿不是他或者穆恩，又或者是哈考特干的，他不能告诉史密斯是谁干的。利奥塔还说，他们手里有史密斯的档案，里面记录了奥吉如何对待了他。大家都认为白骨龙是个宰种，不希望史密斯跟他扯上关系。跟其他故事不一样，史密斯是觉得父亲会变好的那一方，虽然这么说他自己都不信。史密斯走后，利奥塔这才瞥见蔡司，他们还不知道蔡司就是义警，但是听声音确实很像啊。I take it you're vigilante. No, You sound like him. no, I don't. Why are you limping? Snowboarding accident, totally unrelated in any way to vigilante. Who is he? Might even be a she. Yeah, maybe it's a he. 蔡司费劲巴拉解释了半天，自己把自己给锤了。监狱里，奥吉正在给信徒们讲着自己的故事，就被拉去见了儿子。史密斯坦白，这事儿是队友干的，他会想办法弥补这一切，同时希望父亲别走漏风声，他们现在跟外星人干上了。奥吉对外星人的痛恨不亚于种族，不变的是，他依然认为史密斯是个普希。
史密斯也很无奈呀，他恳请老爹再忍一段时间，事情办完他会自首替罪。奥吉听完若有所思，他肯定不会让儿子为政府办事，他保证不会出卖史密斯，但有机会一定会告诉警方。 Technically, that exactly makes you a rat. 最后又骂了几句普系，表示你比你哥差远了。奥吉就离开了。蔡斯有些焦虑，他担心史密斯被警察刁难，里奥塔打算利用他这种心情，于是引导他去伸张正义。史密斯可是你最好的朋友，你不能看着他被他爹害惨了吧？真希望史密斯没有这样的父亲，否则他过得一定很好。这些话在蔡斯听来就一个意思：刺杀白骨龙，解放史密斯。蔡斯想都没想就出发了。等史密斯出来的时候，他已经消失了。里奥塔打算载着史密斯回家，让他好好休息一下，谎称奥吉这边莫恩会想办法解决的。这一路上，史密斯都闷闷不乐，自己就这么不讨好，差劲到连亲爹都厌恶自己。里奥塔却觉得他还不错，很简单的认可，给了史密斯莫大的信心。约翰发现柔道大师不在了，他慌张打去了电话，还没解释清楚呢，柔道大师就出现在身后，一脚下去，约翰伤得不轻啊。史密斯这边油门踩到底，赶回了基地。约翰早因为哮喘说不出话来了。史密斯顺着他指的方向追了过去。空气中似乎都弥漫着玉米棒的味儿，他到处寻找着柔道大师这个小妈的法克尔。随即，史密斯跟着他扭打了起来。上次碍于对方偷袭和场地施展不开，史密斯败给了柔道大师，但这回光明正大正面硬刚，史密斯的力量就取得了优势。柔道大师知道自己打不过，他试图套克，刚想说出蝴蝶的其他秘密，就听到一声枪响，里奥塔击毙了他。不过两人发现柔道大师还有一口气儿，按史密斯的说法，习武之人能够在重伤时控制血液循环，让自己不会失血过多身亡，会这招的少之又少。柔道大师被抬回了沙发，重新打起了点滴。这时哈考特坐在了他的身边，告诉里奥塔，杀人这个过程并不轻松，有负罪感是一定的，只有阿曼达那种人才会视人命如草芥。身边所有人都这么说，里奥塔对母亲的看法发生了丝毫改观。他坦白了自己指使蔡斯刺杀奥吉的事儿，所有人都皱起了眉头，这事儿要闹大呀。摩恩更是直言，阿曼达给自己派来了三小福，他让众人务必把蔡斯带出来，否则组织外星人的任务就得交给三小福了。 We manipulated his best friend into killing his father. Actually, that'd be Eagly. You said best friend, okay? In case someone here thinks that Adebayo convinced Eagly to kill Peacemaker's father. 蔡斯这边当着警察的面搬起了垃圾箱，费了老鼻子力气抬到了窗户边，人们都以为他脑子有病啊。结果蔡斯众目睽睽之下砸碎了监狱的窗户，等待他的就是原地逮捕啊！这正是蔡斯想要的结果。他还让警察们小心自己的脚趾头。蔡斯一副瘦样，却不在乎身边的任何侮辱，他直接走到了奥吉跟前，似乎都幻想起了史密斯解放的日子。奥吉这儿跟狱友吹着牛逼，转头看见小白脸坐在边上，还跟自己探讨着种族公平这事儿，更是应对奥吉这个白人至上的丑八怪，污言秽语我都没办法翻译的文雅。奥吉的不满小弟们看出来了，他们一拥而上要教训这小子，任谁没想到蔡斯把他们暴打了一顿。轮到奥吉时，他停手了，因为狱警已经赶过来了。之前那个菊花不保的小子还袒护起了奥吉一行人。被带走前，蔡斯暗道可惜，小声说奥吉是个烂父亲。后者怎么能不懂啊？他要求跟宋警官对话。史密斯回到拖车上，他悄悄拿出了蝴蝶。别看他五大三粗，但是心细如发，怎么可能把疑惑打爆呢？英英对这个东西充满敌意，他倒是保护起了史密斯。史密斯在酒吧找到了哈考特，他想知道队伍手中的档案究竟是怎么记录自己的人生的。哈考特也没兴趣细看，只记得里面写着奥吉从小虐待史密斯，且史密斯的哥哥死因不详，还明确标注他的死和史密斯有关。得到了答案，夸了夸哈考特的球，他就离开了。没多久，蔡斯就被释放了。自然是团队解决的此事。哈考特接上他离开，却发现蔡斯陷入了深深的自责。音乐是史密斯发泄的最好办法。他想起了小时候父亲第一次逼自己杀人，又想起了弗莱格死前的那句话，或许他和平使者根本就不配叫超级英雄。见他这般难过，英英和蝶蝶都过来陪着他。看着和哥哥的合照，史密斯落泪了。当年究竟发生了什么，依然是个谜。约翰紧紧地盯着柔道大师。里奥塔继续调查案件，从罗兰一家的物证里，他发现了格兰泰的名片。在直接袭击史密斯的摇滚妹的遗物中，里奥塔发现了同样名字的工作卡。事情逐渐有了脉络，他立马打电话通知了莫恩，后者表现得相当淡定，因为莫恩也是蝴蝶。这一集下来，
对正联充满了恶意，但该说不说，史密斯的吐槽确实到位。蝙蝠侠的行为已经被他的人格给覆盖了。和平使者怒骂蝙蝠侠是个普希这个话题，滚岛其实和 DC 展开了激烈争执，后者不希望出现侮辱蝙蝠侠的台词，但滚岛还是让赵喜娜说了出来。这一集有几个小细节值得一提。史密斯回到家时，电视上播放着长绿城的新闻，这个地方其实是绿灯侠哈尔退役隐居的城市。其二便是白骨龙的制服，确实有够还原漫画的，这遇事不决量子力学的解释方式够简单粗暴。其三是三小福的这个调侃，这是上世纪的一个喜剧电影叫《三小福闯金关》，讲的是仨傻哥们冒险的故事，他们干事不靠谱又搞笑，厉害的是最终3人总会胜利。莫恩借此调侃队友，也的确应景，甚至可能直接透露了结局时大团圆。别看他在人前虎虎生威新年快乐的，但每当只剩史密斯一个人的时候，那才是他原本的模样，孤独、孤僻、孤儿，不招人喜欢的家伙。英英作为官宣的最佳基友，总会在伙伴难过的时候把自己最好的东西奉上，只是没有老干妈。这松鼠不下饭呢，一个人要孤独到何种地步才能听懂跨物种间的对话呢？ Love you too, buddy. 同样过得不好的是利奥塔，因为这份工作他不得不把妻子推离身边，而阿曼达那边还不停催促他把日记藏到史密斯家里。辜负爱人，背叛队友，他最终还是决定再等等机会。接下来这场团队的小会议要素过多。去年维影公司的总裁与知名女歌手双双死于蝴蝶，这是蝴蝶第一次出现。紧接着无数社会高层中招，他们通过人体的自然孔道趁虚而入，耳鼻口爱嘶吼，这都是蝴蝶的好去处。众人讨论起了蝴蝶贯穿职场与史共舞的画面，史密斯连忙开始造谣。 Just because they're aliens doesn't make them gross. Superman's an alien. He's got a poop fetish. He uberly bays the old shizes. I understand it. 被蝴蝶控制的人类体能会指数增强。染胡歌的 PPT 还特意放了只黑猩猩进去，就是为了表达力量的强大。而蝴蝶赖以生存的食物便是之前出现过的粘稠液体。里奥塔所发现的格兰泰就是生产它的地方。You fucking suck at PowerPoint, Dive. 史密斯一直记着父亲入狱的账，也是不停地针对起了染胡歌。这世上几十亿人就非得栽赃他亲爹呗？说到这儿，史密斯列举了1-2个栽赃对象。 Ariana Grande or Drake, Brad Pitt or Payne Stewart or Doug the Pug, Khloe Kardashian, the Red Tiger from Voltron, Fran Tarkenton, Michael Jordan, Michael B. Jordan, John Lovitz, shut the fuck up and listen to me. Optimus Prime, Shipwreck, Cobra Commander, the fucking cunts from Riverdale, Mario, Super Mario, fucking Luigi, Yoshi, the Princess, Burger King, Grimace, Ronald McDonald, 2 old guys in the balcony and the muck. 两人的 battle 暂且到此为止。摩根命令队友们到格兰泰一探究竟，他留在基地处理史密斯他爸的事。里奥塔让史密斯别老是针对染胡歌，总是揪着一个人打趣儿，很伤人的。史密斯却告诉他，你们一点幽默细菌都没有，这事儿蔡斯最有发言权了。史密斯就老是叫他顶针，调侃他发育不完全。当然没心没肺的蔡斯是不在乎这种调侃的了，要么两人能成为朋友呢？如今 DC 也有了一名恶霸，马奎尔是 My Back， 史密斯是 My Dick。前去格兰泰的路上，史密斯和蔡斯有些过于兴奋，受不了吵闹的摇滚，哈考特关掉了收音机。史密斯表示自己只听2种音乐，一种是摇滚，另一种是蔡斯放的屁。 What's that? Jazz. 他单纯是在讽刺爵士乐。里奥塔作为黑人，对爵士乐是有特殊感情的。这一点的原因，各位可以去搜一下爵士乐的起源。虽然爵士乐发源于美利坚，但他在那边并没有什么地位，仍旧属于是垫底的小众音乐。史密斯吐槽爵士乐像蔡斯的屁声，我认为这并非是在歧视黑人文化。摇滚和爵士这2种音乐方式代表了2种完全不同的人群。从艺术层面来说，爵士乐像是一种对生活上跋涉的追求，而摇滚更倾向于发泄情绪。史密斯和里奥塔不同的音乐爱好，似乎也暗示了他们不同的结局。回归正题啊。由于各地的政治高层都存在着蝴蝶，阿曼达无法直接参与，更不能提供援助，导致史密斯这个小队只能是秘密行动。简单来说，他们是一支违法但又在守护和平的队伍。就这样，史密斯还没有把染胡歌算进去呢，认为他干啥不行。 It was just the 5 of us against an alien invasion. And Mern. I was counting Mern, just not Diebeer back there because he's fucking useless. 还是在利奥塔的提醒下，史密斯才收回了这句话。同时，蝴蝶控制政治让他想起了深层政府这个术语，其实很久之前就已经存在了，因为推特网红川建国反复提及，这才让这个术语越来越大众。通俗点解释，深层政府，假如有3个势力 A、B、C， 这3个势力分别成立了3个国家，分布在3个不同的位置，而 A、B、C 其实都属于英文字母这个最大的老板。
这个英文字母可能并没有 ABC 那么大的名头，甚至有可能从未出现在大众视野里，但 ABC 的一切想法都由英文字母来做最终决定。把这套进政治中，就是深层政府。这种东西啊，咱们平头百姓也不好多说。染胡歌他想让史密斯放一首河内乐队的歌，自己是这个乐队的死忠粉。这个摇滚乐团并不是很出名，但却是很多风格的鼻祖。能知道河内乐队，这不禁让史密斯对染胡歌刮目相看。到地方后，史密斯全副武装。哈考特还是觉得他有点小题大做了，这只是一次调查行动而已。但蔡司更夸张，他直接电锯杀人狂啊！最终在哈考特的强势命令下，两人只能轻装上阵。他和利奥塔猜拳选择了队友，蔡司和哈考特一组前去调查仓库，史密斯和利奥塔负责正面打探敌情。进门第一刻，史密斯直接开了透视，利奥塔还没有开口，他便直接爆头击杀。紧接着又是几枪下去，在场无人生还，无一例外，他们的脑子里都看到了蝴蝶。这一路恐怕只能杀进去了。史密斯小透加穿墙，干脆利落的清扫障碍，没有任何交火，全部都是预瞄击杀。个别的片里啊，补刀肯定是很重要的，但是在这里，史密斯只打要害，其中一人并没有当场嗝屁。他告诉史密斯两人，查理会杀了你们的同伴。目前可以确定，格兰泰就是蝴蝶的集中营。哈考特和蔡司这边溜进了库房，不出意料，所有存货都是蝴蝶的食物，有成千上万瓶之多。继续深入，两人看到了加工厂，食物还在流水线上疯狂制造。然而偷窥终于被发现了，一群蝴蝶围攻而来，现场成了生化危机。哈考特两人一路撤退，临时躲进了一间机房，外面的蝴蝶把肛门撞得叮叮作响，门锁都已经弯曲了。而很快，一个黑影偷袭了哈考特和蔡司，他正是查理，那个从长绿城动物园越狱出来的大猩猩。早有准备的史密斯掏出了背包，他带了一发坦克炮弹，上面绑着手雷用来引爆。史密斯直接把他扔到了蝶群中。爆炸硬生生让格兰泰出了一个坑，一时间染胡歌和队友失去了联络，焦急的他打算做点什么。史密斯他们从冲击中缓过神来，周围一片狼藉，肚子肠子满天飞啊！两人立刻冲进机房，与大猩猩战了起来。这家伙皮糙肉厚，力量强大，挨枪子儿挨刀扎，却还是战力不减呐。格鲁道味十足的猩猩即将团灭时，一把电锯穿透了查理，染胡歌直接罚没，彻底用鲜血染红了胡子。这一幕让史密斯直接改口叫他好兄弟。同时，这惊险刺激的一幕让返航的路上不再沉寂，该兴奋的更兴奋了。以往板着个脸的哈考特也被这群队友的氛围融化了，掏出手机记录下了这血腥又和谐的一幕。监狱里边，奥吉叫来了宋警官，他要把儿子供出来。这老贼称宋警官为刘玉玲，那是在好莱坞里面很出名的华裔女星，杀死比尔中扮演实警韦莲，可谓是相当狠辣了。宋警官也不甘示弱，冲着奥吉叫他吉米·肥伦。肥伦秀是个相当有意思的节目，不少大咖都录制过，但要说奥吉长得像肥伦，我感觉这家伙更像柯南。柯南这个主持人可能有人不知道，但狼叔的经典一曲《给我一个碗》就是在柯南的脱口秀节目时演绎的。给我一个碗，可以不可以？when 我是好养无啥呀你？给我一个碗，可以不可以？你有病！奥吉要求警方重审指纹，只要一对比就能知道凶手是谁。 Then who did? My shithead fucking son. 收录完后，宋警官让手下给自己备份一张，奈何手下像素不够，只能找新手机隔空投送。被带走前，奥吉还吐槽了意大利面是硬小麦加破鸡蛋做的，他更喜欢用大米做的米粉。很快，分析结果就出来了，最早的案发现场内提取的指纹与和平使者的指纹完全匹配。接下来，宋警官只需要证人指认就能进行逮捕。于是乎，他找上了以文和安博，这两口子还是动不动就干架。以文更是直接坦白，但他认为史密斯不是坏人。相比之下，监狱里的替罪羊纳粹种族主义者更可恨。但不管怎么样，他们指认了史密斯。为了找到凶手，宋警官只能把白骨龙无罪释放。
然而事情却突然反转，指纹结果再次显示凶手是奥吉。宋警官不明所以，到警长办公室想问个清楚，然而警长刚刚换人，洛克现在负责这里的案子，是他暗中操作奥吉的案子，让这个老家伙踏踏实实的在监狱里待着。而洛克自然是莫恩找来的帮手，是阿曼达动用了关系，让他代替了原先的警长。他的到来可以让莫恩的团队顺利完成蝴蝶计划，不受奥吉这个家伙的骚扰。宋警官即使有再多的想法，也被官位压制住了。不得已啊，宋警官动用了关系，他找到了自己的法官叔叔，官大一级就得找级上级啊。事情顺利解决，莫恩松了一口气。这时团队也回来了，今天的任务都相对顺利。对于查理这个大猩猩是由蝴蝶控制了，还是他本身就是像格鲁德一样的智能猴，这一点暂时还不能得到答案。但是想必啊，蝴蝶能够寄生的不只是人类。蔡司联想到了他们控制吉娃娃的场景。Chihuahua would be cool though. Why would that be cool? You tell me. It wouldn't be. There's your answer. 摩根宣布今天到此为止，下一个行动就是要追查到食物的来源。格兰泰终究只是个加工厂，真正的老巢并没有出现。散伙后，史密斯再次夸赞了染胡哥这个好兄弟，但蔡司有点不开心了。电锯杀人狂是他的点子，如果当时染胡哥把电锯给了他，让他来斩杀大猩猩，那这个剧本就完美了。蔡司自然是嫉妒染胡哥被史密斯夸赞了，但显然呢，史密斯没有理清这件事，他怼了蔡司一句垃圾顶针，然后就离开了。解散后，哈考特建了个微信群，相亲相爱一家人呢，把下午拍的合照发了进去。或许他们每个人的生活都很疲惫，但这张照片却让这疲惫挂上了笑脸。哈考特开始把队员当成朋友，而并非是同事。别看史密斯总是拿蔡司开涮，但旧的各种小事他都记得清清楚楚。Vigilante. He loves that mermaid emoji. He says it means happy, sad, and everything in between. 到了家门口，他邀请利奥塔进去喝一杯，很普普通通，没有任何其他的想法。墙上挂着和平使者的战绩，他被誉为新英雄，并且逮捕了反派风筝人。这风筝人其实是老爷的对手，属于哥谭市3线罪犯。旁边就是史密斯和哥哥的合影。史密斯自制饮料让利奥塔吐出了声。结果他自己表示不可能那么难喝，一口下去，含泪也不能往上反呢。Yum. 史密斯很信任利奥塔，直接说自己喜欢哈考特，对方可是称赞过自己是帅哥的。虽然后面还加了句混蛋，但好赖是半句夸赞来。利奥塔建议他卸下伪装，不必为了假装坚强而去四处欺负别人。女人真诚的几句话却让史密斯万分感动。这个世界上没有几个人愿意和自己做朋友，况且是真心相待的朋友。他有点想流眼泪啊，借口去厕所掩盖了一下。利奥塔拿出了日记，犹豫了很长时间，他最终选择了服从命令。辜负爱人，背叛队友，这让利奥塔如万箭穿心。他心情没落地回到了基地，闲来无事戴起了史密斯的头盔，透视功能让他玩嗨了。他正要考虑给莫恩分享一下这个高科技，就发现莫恩的蝴蝶身份，蝴蝶计划的领导人莫恩，他本人就是蝴蝶。利奥塔意外发现了这个秘密，但想象中的杀人灭口并没有发生。哈考特赶到基地，两人对利奥塔发起了 talk。莫恩的确是蝴蝶，但掌控这具躯体已经很长时间了。莫恩生前是个带恶人，掌控他会减少很多负罪感。蝴蝶内部也分成两派，一派主张占领地球，另一派主张隐居地球。进攻派的代表蝴蝶便是议员罗兰脑中的领袖伊克斯塔克斯一克。摩恩的任务就是保护地球，攻击同伴，所以他希望利奥塔保密，这件事不能和任何人说，尤其是阿曼达。染胡哥是知道的，只不过他知道但不完全知道。 Does Economos know? He sticks his fingers in his ears every time it comes up. He doesn't want Waller knowing he's keeping something from him. Adebayo knows Mern's a butterfly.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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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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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 don't hear you. I don't hear you. So he literally puts his fingers in his ears. Yeah. 这一天，史密斯受邀参加了熊孩子快问快答，下面的孩子们一一提问。风筝人背着风筝飞，难道不会因为地心引力摔下来吗？牛顿不管这边啊，你有没有一票劲敌啊？史密斯，蝙蝠侠是个剖析啊。又有孩子问你见过闪电侠吗？史密斯表示见过，他是个混蛋，还说神奇女侠暗恋自己。有个孩子问起宠物，就吐槽英英的名字太逊了。史密斯怼天怼地，却怼不过熊孩子。最后提问的便是贾米尔的女儿，他想知道和平使者这个超级英雄的起源。 Not in a traditional sense. Any more questions? Sketty arms. Did you know Becky Coolidge? Haven't seen her in like 10 years. I think you might be my real dad. What?
这一次出场可把加米尔高兴坏了，孩子终于有了个能吹1年的亲戚，这让他态度180度大转变。之前说史密斯不如海王 Peacemaker. Get out of here, motherfucker! You a fan? There's no superhero called Peacemaker. Aquaman, he's famous. Fuck Aquaman. No, man. 现在一口一个超英老哥的叫着。Baby, don't you worry. Daddy knows a superhero. 同时，奥吉这个酸萝卜别吃也被无罪释放了。宋警官托关系还是很硬的，临走前这次还侮辱了东方人。That means my haircut looks like a donkey took a shit on my head. See ya. 宋警官本来回怼的很满意，比起上次的吵架，他有经验了。结果搭档横来一句是尴尬又没趣儿。Wouldn't want to be ya. 洛克警长得知此事，奥吉已经出狱，他只能告诉宋警官：“你惹了大麻烦了。”奥吉出狱就策划起了复仇，他要把史密斯杀了。拖车上，史密斯为了蝴蝶几口粘稠物，这都是他偷着摸着弄的。没一会儿，蔡斯就找上了他。Come in, Adrian. How did you know it was me? You knock in a very annoying way. 见蝴蝶还在，一阵发凉，跟自己打招呼这虫子前不久差点砍了自己的脚趾，史密斯却并不担心，养这种危险的宠物会显得自己很爷们儿。两人突然皱起眉头，蝴蝶用粘稠物画了一个反战的标志，同时长绿城警局近乎全员出击，只为逮捕嫌犯和平使者，都是真刀真枪真家伙上阵的。洛克立马通知了莫恩，后者又试图联络史密斯，然而史密斯的手机是静音，他正和蔡斯盘问叠叠。两人发现这东西的智慧很高，语言不通，那就回答是或否。蔡斯就非要弄明白这蝴蝶喜不喜欢青色，自己的制服就是青色，说不准有共同爱好啊。为此，两人吵了一架。蔡斯吐槽他的朋友都不会说话，史密斯又骂他脑袋缺根筋，问这种无聊的问题。 Two fucking rules, two. One yes or no, two don't be a fucking moron. Try introspection on that, motherfucker. Sorry. I do surround myself with things that don't talk back. Dude, fucking I'm talking, listen. I'm getting this weird feeling that you're angry. 直到警方包围了拖车，两人仍然不知情。他们问了一大堆问题，全都没有问到点子上。摩恩心急如焚呢，染胡哥却提醒他打给蔡斯试试。马上蔡斯接了。Vigilante, have you seen Peacemaker? Vigilante? I don't know that person. I can't even. What's so urgent, man? If you're at home, get the fuck out. 两人透过窗户往外一看，警察近在咫尺了。史密斯带上英英和蝶蝶就爬上了天窗，在警方破门前消失在了屋内，但周围仍旧是封锁状态，只得挂树上等待机会。翻了个底儿朝天，警方找到了和平使者的日记，这下子证据确凿，和平使者就是个变态杀人魔。只是可怜史密斯都不知道日记是什么玩意儿。生命关头，英英还在地上玩垃圾，好似狗子要吃屎，而你声嘶力竭地喊着别吃啊！他们的动静吸引了宋警官，蔡斯打算来个空中处决，但这想法马上被史密斯否决了。令他更蛋疼的是，蔡斯没开义警车来啊，这家伙是打网约车来的。他本意是奔着喝酒见面，就这么一闹，人暴露了，蝴蝶也跑了。首领蝴蝶直接寄生在了宋警官体内，两人不敢停歇，拔腿就往树林深处跑去。英英一路开道，佛挡捉佛，人挡捉人呢，一个鹰就是一个军队。Shit, Eagly's hardcore, man. 就在两人被包围之际，洛克赶到，不带一丝怜悯地枪毙了所有警察，甚至有一个还处于昏迷状态，不知死因呢。他的残忍让史密斯心惊，两人开上洛克准备好的车，逃之夭夭。宋警官死了，但没完全死，这把搭档吓坏了。他们直到树林深处，就发现了洛克和3具尸体。洛克振振有词，他看到一个条纹衣、红领带的蒙面人突然出现，把人杀干净了。宋警官和搭档一头雾水，但很快就想明白了，洛克说的不就是麦当劳里的汉堡神偷吗？宋警官也清楚洛克不是好人，他又用其他办法处理此事。同时，洛克把和平使者的日记以证据为由私藏了，他还是要给莫恩擦屁股的。这一消息传回来，莫恩有些恼怒，和平使者怎么会有写日记的习惯呢？廖塔自然是隐藏得很深的。史密斯和蔡斯还在疾驰，他本想打个电话通知哈考特，哪知蔡斯反应激烈，直接把手机砸了扔了，还一脸得意地表示咱这反追踪习惯还成不？史密斯一句话也说不出来呀。It was a secure phone. You can't fucking track it. Oh. 他还在为洛克无情击杀警方的事后怕，反观蔡斯却显得从容，还讽刺史密斯有点过于圣母了。这事儿出在一个曾经杀人不眨眼的和平使者身上，就让蔡斯想不明白是为何了。史密斯夺过蔡斯的手机，直接自己生日解锁，历史记录不堪入目。 Taylor Swift's sexy butt. What? 蔡斯倒是不在乎这些。回到基地，史密斯先否认了自己写日记的事儿，又传了一个噩耗：蝴蝶寄生在了警察身上。他的本意是自己查出真相，团队总是有着秘密瞒着他。关于宋警官是亚洲人还是东方人，几人各执一词。因为时事敏感，史密斯让大家别拿东方人说事儿，但廖塔却表示对号入座才敏感呢。
贬义和褒义是人为的，与称呼本身无关。现如今，蝴蝶老大寄生在了警察身上，关键还是不知道对方喜不喜欢青涩呀。史密斯走到穆恩面前，说出了洛克所做之事。此事也让穆恩一惊啊，他本身跟洛克也不熟。就在此时，染胡哥找到了线索。原来几小时前，廖塔和哈考特重新调查了监控，定位了一辆长期为格兰泰送配料的货车。染胡哥追踪到了这辆车的始发地，是一个名叫科夫戴尔的农场，那里的地下可能藏着一头奶牛。这是团队起的名字，就好像牛奶挤在牛身上，蝴蝶所吃的粘稠物也是从某种生物身上挤出来的。穆恩的计划是断粮，没有食物，蝴蝶自然会灭绝。几人聊的东西让史密斯一脸懵啊。You think me and Vigilante are too stupid to notice? Which one's me and which one's Eagly? Okay, you're half right. 对于几人的隐瞒，史密斯有些难过，他可笑自己竟然真的把自己当成了团队的一员，但没有人给他解惑。穆恩就下令收拾东西，明早出发。宋警官回到了警局，报改了自己的电脑，为蝴蝶们发去了集结信号。望向搭档，他坦白宋警官曾对你有好感，但这已经不重要了。他让男人享受当下，随即露出了友好的假笑。搭档就没明白啥情况，而洛克也偷偷藏好了日记，可这一切都是徒劳的。夜里，天空出现了无数光点，他们聚集在了宋警官面前。这每一个光点都是一艘蝴蝶的飞船。首领发出号令，叠山叠海紧随其后。警局还没有反应过来情况，便已经全军覆没，包括搭档洛克在内，所有人都成了蝴蝶。他们聚集在一起，准备进攻地球。奥吉此时走进了多维度仓库，部下们为其穿上了白骨龙战衣，随后整齐下跪，喊出白骨龙万岁。人渣奥吉准备亲自出手斩杀史密斯，这儿子留不得呀！一场混战悄然而至，里奥塔还在自责于背叛了史密斯，他是既不想让母亲失望，又不想让队友难过。妻子让里奥塔别给自己压力，麻烦那就辞职。经济方面他会想办法，大不了收拾东西回哥谭呗。难怪里奥塔这么淳朴。史密斯这件事儿，每个人都有些内疚。哈考特熬夜为他刻上了和平鸽标志，虽然方向反了，但史密斯还是很感谢他。而他终于说出了实话，和平鸽只是借口，真正的原因是他不想再杀人了。但外星人还是随便杀着玩的，从初次见面的不靠谱大混蛋，到现在有一丝原则，懂了人情味儿。史密斯的改变，他们有目共睹。哈考特认可了他，也是第一次对史密斯说出了自己的名字艾米莉亚。基地没人了，史密斯独坐在钢琴前，铁汉柔情。这曲子从平缓到激进，过程如心电图般起起伏伏，象征着史密斯那不堪入目的过去，同时也是一个从绝望到希望的转变。此曲也的的确确是赵喜娜演奏的，没有替身，没有特效。警方召开了发布会，公布了和平使者日记上的内容。日记上记载了外星人入侵的事儿，但警局不相信，认为这是和平使者为自己杀戮找的借口，同时全国通缉了史密斯。 What the fuck？ 这是本剧第一次提到哈考特的名字。漫画中，哈考特其实是恐怖组织派来阿曼达身边的间谍，结局和身世和剧中一样悲惨。因为 DCU 的世界里没有哈尔这个灯侠，所以截止到第6期，和平使者除了钢骨，已经骂过了正义联盟所有人。剧中蔡司的历史记录里有泰勒的屁屁，不知这是否在影射美美泰勒斯威夫特的摸臀案。而和平使者被叫到小学生面前发言，其实那边就有这种习惯。亨利·卡维尔的侄子就总是炫耀他叔叔是超人，但没有人相信。直到有一天，亨利送他上了学。又比如休·杰克曼的儿子靠着调侃金刚狼来泡妞等等。超级英雄们家的孩子没有一个省油的，但他们的英雄情节却特别高。日记的曝光让史密斯成了没有理由的杀人狂。曾经效忠的和平去哪儿了？一段记忆也随着情绪涌了上来。哥哥吉斯是第一个对他好的人，会带着弟弟一起听摇滚，在白骨龙这种教育下，也能忙里偷闲寻到一丝快乐。平日里奥吉就爱设个赌局，让俩儿子打一架，既满足了他变态的心理，还能赚一笔钱。哥俩平时也打习惯了，毕竟不同的家庭有着不同的活法。史密斯打得很认真，一个摆拳干倒了基斯。起初他还以为哥哥在装死，可很快就发现不对劲了，基斯在吐白沫，因为癫痫发作加拳赛，年幼的基斯就这么死了。奥吉把他的死怪在了史密斯身上，从那天起就开始霸凌这个小儿子。回忆戛然而止，蔡斯喊醒了他。现在全国警力在通缉和平使者，史密斯想来一个绝地反击，在被抓之前杀了奶牛。他突然发现输液的柔道大师消失了，无话可说。史密斯带着装备就要出发，他现在不相信这个团队，特别是廖塔这个两面间谍。日记这事儿辩不辩解没大卵用，史密斯索性拉着蔡斯直接出发。他可能想都没有想过这种直捣黄龙的赴死行为，反而是自己一开始总调戏的染胡哥跟着他一起上了。廖塔作为日记的罪魁祸首，他已经准备好跑路了，但人还没走就被追上门的哈考特口吐芬芳了，骂他猪狗不如，背叛队友。事已至此，廖塔直接坦白了，
蝴蝶计划一开始招募和平使者，阿曼达就是要让他背锅的。史密斯是个杀人犯，毋庸置疑，他有精神病史、暴力倾向，这是一个完美的背锅侠。利奥塔反正也知道，这团队就没个正常人，完成使命或许还能换来更好的生活质量。这些坦白暴露了他和阿曼达之间的关系。哈考特一下就不纳闷了，两人争吵间，电视上的洛克有些风言风语，他宣扬宗教，表示洗净自己就是接近上帝。洛克的建议是，搓澡搓出血来才是真谛，如果你没把皮搓破，那怎么证明你洗干净了？这么严肃的话题，哥们儿能不笑场吗？摩恩过来通知两人速速撤离，日记是利奥塔放的，阿曼达是利奥塔他妈。这两件事儿，摩恩早就调查出来了，他冷静得很。洛克的倒戈证明了蝴蝶掌控了警察，而蝴蝶拥有继承记忆的能力，也就是说团队要逃命了。哈考特只能给史密斯留言，让他别轻举妄动，等大家会合。史密斯哪管这些，一路上哥俩连带英英都嗨了，染胡哥紧张的哪还有功夫听摇滚呢？史密斯贼兴奋，告诉他摇滚不分场合，三人的目标就是刺杀奶牛。只是这计划顺利不了，白骨龙的人一路跟着定位逼近了他们的货车，他本人则是加快速度撞了上去。人仰车翻，几人被打了个措手不及，咚咚巨响更让他们心脏提到了嗓子眼儿。只见白骨龙手撕铁皮出现在视野当中，对儿子发起了致命攻击。史密斯一时间没有反应过来，是蔡斯提着啤酒铃上前单刷白骨龙，这才让史密斯捡回条命。蔡斯两肋插刀扫视的同时扔出了手雷，如此近的距离让白骨龙都黑了，就别提生死未卜的蔡斯了。史密斯很想回去找基友，但染胡哥却不愿他送第二条命，拉着就跑进了树林。他们很快就明白了，白骨龙是利用头盔进行的追踪，不戏耍对面一下都咽不下这口气。蔡斯自然没有被炸死，但还是受了不轻的伤，直接当面偷走了白骨龙的车，后者甚至都懒得去追。他们正跟着定位在树林里横跑竖跑，死活就是追不上。头盔早就被绑在小浣熊身上了，足够溜他们一段时间。蔡斯没开出去多远，就因为伤势陷入了昏迷，缓缓栽进了路旁。发现小浣熊的时候，白骨龙他们气疯了，他下令分头去找，结果手下就有了发现，定位显示了其他的头盔的存在。史密斯和染胡哥找到了昏迷的蔡斯，哪有功夫探讨别的，三男一鸟连忙上车逃向远方。蔡斯还打开了收音机听摇滚。史密斯说过，摇滚不分场合。跑出了一段距离，蔡斯好奇一件事，白骨龙怎么发现的他们？史密斯说出了头盔的事儿，蔡斯当场石化，不为别的，他觉得头盔是个好东西，全都打包塞后备箱了。也就是说，白骨龙他们就在路上，人有3急。史密斯处理头盔的时候，蔡斯去尿尿了，染胡哥只能当起英英的保姆，几句他自己会飞过来。史密斯把头盔丢出去老远，刚松了口气，前面沙锤群裤衩套头的鬼子追得他吱哇乱叫，还忙着逗英英的染胡哥，远远一瞥，更让他吓得直接窜进了树林，正好怼在了蔡斯的翘臀上。史密斯那叫一个惨的，被一堆裤衩侠围殴，还是英英赶过来帮忙，才让他有了反抗的机会。英英恶这超人呢！闻讯而来的白骨龙杀意暴起，英英或许是因为前些年寄养在奥吉身边的不满，他直接杀向了对方，但人鸟终究有差距。英英的倒下让史密斯爆发了前所未有的力量，他也不要命的杀向了仔爹，可装备压制岂是对手啊！白骨龙当场就飙起了垃圾话，以史密斯是个普希为引子，一路从小骂到大，又提起了基斯的事儿。史密斯这次想明白了，他一直自责于失手害死了哥哥，但却忽略了父亲这个罪魁祸首。他每天都让亲儿子们进行生死搏斗，以此来赚点外快。可死伤是早晚会发生的，不是基斯就是史密斯。但奥吉从没有想过是自己的错，还在侮辱着儿子，讽刺他男女通吃，更直言史密斯是在和巴福灭联手，破坏和平美利坚。巴福灭是指的羊头恶魔，是基督教中有名的恶魔之一，也就是撒旦的代名词。流传中，巴福灭代表了第二原罪嫉妒。巴福灭源于欧洲的黑色信仰，白话就是说恶魔崇拜，有人信奉上帝，自然也会有人信奉撒旦。当时的圣殿骑士团就崇拜巴福灭这个魔神。简而言之吧，巴福灭就属于异教，属于是与上帝对立的一派。这之中涉及太多的宗教问题，只谈原剧中的对话。DC 的世界观里存在着巴福灭的。白骨龙这话可能是指史密斯曾与对方合作过，也可能是指史密斯爱听摇滚乐。有不少摇滚乐队将巴福灭当成了标志，白骨龙认为这种音乐文化在侵害他所认知的世界，亦或者在暗示史密斯和自杀小队的合作。言归正传，白骨龙正要轰碎史密斯的脑袋，蔡斯就突然杀出。他之前就看出白骨龙的战甲接缝处是软肋，蔡斯的义气同时也让他面对数个枪口，千钧一发之际，染胡哥提着啤酒铃把在场的裤衩侠 rua 了个干干净净。也因为蔡斯的果断，白骨龙战甲短路，史密斯抓住机会展开了反杀。
这个他一直渴望获得认可的父亲，今天必须死在这里，为了哥哥，也为了自己。可箭在弦上时，史密斯却心软了，这毕竟是亲生父亲呢。白骨龙不当回事儿，精准踩雷还飙垃圾话，史密斯心一横，当场爆头，结束了白骨龙罪孽的一生。奥吉流着血，史密斯流着泪，他最终像个孩子一样跪在地上痛哭了起来。蔡斯还以为他是在做面部运动，是染胡哥提醒了他，才上前意思的安慰了一下。在一家便利店门口，俩小伙子被柔道大师吓了一跳，反应过来后展开美式霸凌，戏称他是小哥布林。柔道大师也没有在意，继续吃着奇趣多，等着俩孩子一出来直接暴打一顿，为民除害。不仅让便利店老板都点了个赞，柔道大师驾车前去复仇。此时穆恩一行人在打包行李，他们必须离开这里，但警方来得比想象的还要快。穆恩已无路可退，他通知哈考特和利奥塔藏好，一定要活下去。在最后说出有幸与你们共事之后，穆恩和蝴蝶们拼起了老命。宋警官毫不犹豫击毙了穆恩，一直操控他的蝴蝶从口腔中飞出，宋警官眼疾手快抓住了他。既然是你，伊科诺比洛克！只见他手掌猛地发力，硬生生把穆恩捏碎了。等警察们都走了，哈考特他们才敢进来。屋里只有一具尸体和奄奄一息的蝴蝶。哈考特捧着蝴蝶，眼泪忍不住打转。他让穆恩握住了自己的手，临死前叫声仿佛在告诉哈考特，接下来交给你们了。穆恩彻底断气时，他们才感到一阵无助。然而这种时候，柔道大师还跑来寻仇了，没工夫忧伤，只能再次拼命。哈考特化悲伤为愤怒，单人 solo 柔道大师，可他的力量终究有限。利奥塔逮住机会施展电疗，电击棒电到没电，终于把柔道大师给电晕了。他为哈考特处理起了伤口，两女这才放下蝴蝶的事儿，真正的交谈了一次。利奥塔虽然是阿曼达的女儿，但她生活很窘迫，经营着一个流浪狗之家，那么多生命依赖着她，出于经济压力才求助了阿曼达，算是阴差阳错入了行。利奥塔也没有完全听阿曼达的话，就比如穆恩是蝴蝶这事儿，他就没有说出去。他觉得自己就不适合干这个，所以打算收拾东西，远离常绿城。可现在团队人手短缺，还被警方通缉，他不能这么早离开。随即，哈考特接了一通电话，两人火急火燎赶到了医院，是宠物医院，英英在被急救。蔡斯提着枪威胁3个员工，杀人灭口是他唯一的想法。往常被人发现就会开枪的哈考特，这次却选择饶了他们，胶带绑手脚上就行了。蔡斯不由得担心了起来，胶带绑住手脚会勒得很疼，杀人不叫痛，这点痛算什么呀？利奥塔意外地看到了史密斯，他辜负了史密斯的信任，不敢上前说话，却见往日大大咧咧的硬汉在英英面前泣不成声，甚至恳求上帝救活他。和平使者没有信仰，却也在这无助的时候祈求上天。躺在桌子上的是他一生最重要的伙伴，似乎上帝感受到了史密斯的真诚，英英竟奇迹般地站了起来，更展开翅膀抱住了自己的伙伴。利奥塔难以置信，史密斯曾说过这种事情发生，当时他并没有相信，如今亲眼目睹，女人相信了奇迹，也在心里发誓要陪伴团队走到最后。史密斯气而又喜，喜极又气，他悄悄拿出手机记录了这没有人会相信的画面。团队聚在一起，决定今天就出发杀了奶牛，但现在队伍需要一个核心人物来领导。众人不约而同看向了哈考特。根据穆恩最后的调查，奶牛就藏在科夫戴尔牧场的地下洞穴。蝴蝶们也清楚他们会刺杀奶牛，此时已经赶过去进行了转移任务。团队必须在那之前赶到，不惜一切代价杀死奶牛。没有了食物，蝴蝶们几周内就会灭绝。蔡斯想到了虎豹小霸王的戏码，染胡歌却表示那片子主角都死了，而结局其实算是开放结局。蔡斯坚信定格之后，主角团躲过了子弹，正如他们在逆境中反败为胜。一番激情演讲，3手1当场就要参与行动，然而他们难逃被胶带绑住的命运。团队整装待发，迎接最后的最终一战。但史密斯并没有原谅利奥塔，染胡歌放大音量，他告诉哈考特，摇滚不分场合，地下洞穴内奶牛还在分泌食物，蝴蝶们也在尽快搭建传输装置，将这个生命之源转移到其他位置。滚导的风格依然如此，总会让主角在出乎意料的时间段死亡。自杀小队中亦是如此。如今到了第7集，每个人物的刻画已经很清晰了。史密斯，一个在父亲的暴虐下长大的分裂者，曾经口口声声说效忠和平，但杀过的人数都数不过来，缺爱缺关怀。最好的朋友是一只鹰，他对人渣父亲一直有一丝希望，那是人世间最后一个亲人，但这丝希望在对方要杀了自己的时候破灭了。蔡斯，一个绝对的无情感障碍杀手，他没有感情，甚至别人骂他辱他也无动于衷。原生家庭让蔡斯没了心，即便是目睹了基友枪杀生父，他认为对方那是在锻炼面部肌肉，但蔡斯却是团队不可缺少的人物，他杀人没有负罪感，行事果断无情。染胡歌，一个被领导调职的咸鱼，队友眼中的弱鸡，总被史密斯调侃，让他感觉自己格格不入，但每次关键时刻他都会打破自己的界限，
让自己不仅仅是幕后的 IT 男，还是队友身后的保护墙。哈考特，一个颠沛流离的女人，为人直爽正直，总是表现出一副难以接近的样子。实际上她关心每个人，除了穆恩外，大家最信任的人，她会偷偷的给史密斯刻上和平鸽，也会默默听利奥塔讲故事。刀子嘴豆腐心，利奥塔，一个原本很普通的女人，收养小动物很有善心，但无奈的她是阿曼达的女儿，人生注定要和母亲的事业有交点。为了妻子和一群小生命，她加入蝴蝶计划的初衷就是钱。可一步步走过来，她感受到了别样的温暖。虽然犯了致命错误，但利奥塔在最终选择留下来弥补。穆恩，一个真正的和平使者，为了地球和族人对立，他一直很神秘，尽量不和队友培养太深的感情，就像是一台下命令的机器。但穆恩却比他们更了解他们。蝴蝶首领说过，穆恩在他们那里是军人，所以穆恩相信自己的战友，甚至可以用自己的死为大家铺路。英英，一个从头杀到尾的神雕，每个人都是怪胎，都有着不堪的过去，却是这么一帮人统一战线，暗中对抗外星人，完全能把他们当成自杀小队。小时候，奥吉会让2个儿子打拳，靠着围观者的赌注来赚取外快。一次失手，史密斯害死了哥哥，从那天起，他活在报应里。奥吉虐待他，逼他子承父业，但史密斯并没有像父亲那样的纳粹白人至上，他走上了另一条路。倘若当时生活没有那么乱，那哥哥也不会这样死去。史密斯发誓会牺牲一切换取和平，为了完成这个理想，他成了和平使者。只要能带来和平，史密斯愿意杀死任何人。直到今天，他杀死了万恶之源。这一切的始作俑者白骨龙奥吉亲手弑父，为了自己，也为了哥哥。就是这样一个说正经不正经，是英雄又反英雄的人，要和自己的伙伴去诛灭外星人，背负着全国通缉的罪行，去守护地球。一路上无人言语，利奥塔几次想开口道歉，但幼稚的史密斯都用嘴皮表达了拒绝。Can't apologize enough. What are you gonna say? I was saying. Go fuck yourself. I read your file, Chris. It was an accident. You were a child. Stop letting that shit define who you are. Are you guys serious right now? With my best friend, my second best friend Eagly, my fifth best friend Adebayo, and now you guys are ruining it. 两人是也不饶对方的样子，让不久前团队燃起的氛围荡然无存。众人也知道，就凭他们几个就想阻止外星人入侵，那简直就是和平使者碾压一景，难上加难呢。商量之下，利奥塔打电话求助了阿曼达，他想问一下天眼会能不能来请正义联盟帮忙。时间紧迫，电话那头也只是答应了下来，到底会不会有人帮忙，谁也说不准。阿曼达最后的命令是把指挥权给哈考特。Copy, Mom. 言罢就挂断了电话。史密斯的几顶帽子是团队里最大的武器，鱼鳍头的帽子能在水下呼吸。奥特曼的作用就是让除去佩戴者之外，方圆1里所有人都会长疥疮。指甲盖能启动反重力，让人漂浮起来。再就是斩杀过摇滚妹的冲击波头。最后一个，史密斯强烈要求别用，人体鱼雷同归于尽头。里奥塔有个想法，把对讲机放在冲击波头里，再把冲击波头运送到谷仓内部，这样一来就可以远程爆破对方。只需要史密斯启动反重力模式，一路飘过去，放下冲击波头后再飘回来即可。话说到一半，反重力头就飞走了，只因利奥塔说到了启动反重力模式，如此一来，一件神器白给了，跟失手放走气球一样，一去不复返。白公了一死，头盔就绝版了，用一个少一个系列，只能另寻办法运送冲击波头。史密斯的想法是借助滑索，这让蔡司想到了绿箭侠。说起绿箭侠，史密斯有的说了。Like dude goes to brony conventions dressed in the back half of Twilight Sparkle with a 4-inch wide butthole drilled in the costume. I actually heard that's true about Green Arrow, but that's the first thing he said that's real. An Aquaman fucking fish. 甭管提哪个超级英雄，史密斯都能编出一个没法反驳的黑料。关键是他说啥天马行空，蔡司还都是那个信的一匹呀。众人瞥向了英英，虽然也没抱太大希望，但还是让史密斯尝试了一下。一鸟一人，贼正经的策划着。No, Eagly, just take the helmet. I know you don't like her. The mean blonde woman has nothing to do with this. Take the helmet. Eagly, take the helmet. Eagly, take the helmet. 英英突然就上了，直奔谷仓上空。这一刻，团队燃起了鸡皮疙瘩。只见英英一个大回马上了树林，两爪一松，把头盔扔了。蔡司忍不住吐槽史密斯哪儿都挺好的，就是老以为英英是个人呢。这么一折腾，大伙只能分头行动找回头盔了。此时蝴蝶们的传输通道已经搭建完毕，等待充能。
就可以把奶牛送到其他地方。这边如此紧张，那边还在谈笑风生。就鱼和蚂蚁谁才是数量最多的生物，冉胡哥和蔡司展开了激烈的讨论。蔡司有6句，蚂蚁一出现就是一窝都出现，同一时间同一地点，鱼就做不到。冉胡哥麻了，这话题到底有什么意义呢？不远处，哈考特和利奥塔也在大海捞针。他不禁好奇是什么让利奥塔转变了想法。女人提起了英英拥抱史密斯的画面，认为这是天意，暗示他要和队友同生共死。 Why wasn't it a sign to like run in the opposite direction? Fuck. 史密斯这边猛然见到了白骨龙，他还是那个糟糕的父亲，即使死了也在以其他方式扰乱史密斯。哈考特走过来，就见史密斯在跟空气斗智斗勇。其实在史密斯的视野里，他又一次杀死了父亲。哈考特不明所以，他靠近了白骨龙，发现了树叶下面的头盔，或许这才是天意。他们密谋了另一个计划，由史密斯暗杀了远处的守卫，把对方的衣服扒了下来给冉胡歌穿。选他主要是因为只有冉胡歌是生面孔，他一直坐镇幕后，没有蝴蝶见过他。史密斯还贴心的洗了洗衣服，原因是人死后会失禁，这是替冉胡歌讲究卫生了。纵使百般不情愿，冉胡歌也只能上了。就在他接近谷仓时，被宋警官生前的搭档逮住了。对方例行检查，问他要干啥，到哪儿去。冉胡歌紧张到了极点，他举起背包，表示自己要把这东西送进谷仓。听闻此言，史密斯心凉了一截儿。这不等于明示对方检查包裹吗？结果还真就是那个出乎意料。男人信了冉胡歌的鬼话，直接放行。躲过一劫的冉胡歌马上就吐了起来，过度紧张刺激了他的胃口，无线电那头的呕吐声催得史密斯条件反射，也一阵反胃了。冉胡歌进了谷仓，又萌生了退意，奈何箭在弦上，不得不上啊。他通过楼梯到了地下，走到最深处时，冉胡歌傻眼了，这哪是奶牛啊，分明就是100米级的大肉蛆啊！惊恐中，他丢下背包落荒而逃。听他描述，大伙也皱起了眉头。哈考特更让利奥塔随时激活头盔。就在这时，男人再次拦住了冉胡歌，对方步步逼近，一脸严肃，质问冉胡歌：“你这宿主为什么要染胡子？”冉胡歌先是一懵，紧接着破防，他以蝴蝶的人称讲述了自己的悲惨人生。胡子的确是染的，因为他觉得这样会更有魅力。从来没有女孩喜欢冉胡歌，工作压力大，薪资又低下，他做不起胡子保养，更别提昂贵的染剂了。约翰只能用最廉价的漂染剂去美化自己这个可能是唯一能提升的地方。本以为没有人会发现，但最近总有个人叫他冉胡歌，还一直拿这件事嘲笑自己。这些话听着有心，史密斯低下了头，喉咙有些发紧。就在男人表示同情，感叹人类多愁善感时，地下的背包被蝴蝶发现了，他大喊大叫，要抓住刚出来的冉胡歌。蝴蝶们纷纷露出杀意，就如同丧尸一样扑向了冉胡歌。关键时刻，利奥塔还手滑了，导致他错过了最佳的引爆时机。此时冉胡歌被一众蝴蝶按倒在地，身后的冲击波吸引了蝴蝶们的注意。宋警官猜到奶牛是目标，带着人一路冲了回去。途中，利奥塔再次引爆，一举消灭了大量蝴蝶。震荡也让地穴面临坍塌的危险，又是一道冲击，谷仓彻底被夷为平地。宋警官真正的恐惧了，他冲进了残骸，而地穴中奶牛正遭受着巨大痛苦。作为被他饲养的孩子，洛克也只能无助地流下泪水。利奥塔还想激活冲击波，但头盔已经到了极限，重任交给了史密斯、哈克特和蔡斯3人，将由他们3个人入蝶穴，一举阻止外星人入侵。利奥塔和冉胡歌坐镇幕后，以防不备。史密斯看了看和平鸽的标志，他下令大开杀戒。现场如李三光夜闯浣熊市警局，一如马东锡袭拔暴打整车丧尸，3人可谓是拼尽了全力。史密斯直奔最终 BOSS 而去，地面交由哈克特和蔡斯拖住。可之前的震荡让地下的结构不再稳定，史密斯一脚踩空，摔进地穴，头顶的木板将他硬生生压在下面，动弹不得。变故太快，地面上的蔡斯也身中一枪，倒下前甩出匕首再战一叠。哈克特几乎弹尽粮绝，一发散弹枪正中他左臂，又是一枪打中腰骨。哈克特身受重伤，他倒在地上，嘴里不停地喷着鲜血，显然内脏已经破裂。远处利奥塔见到这一幕，冉胡歌还在处于不知所措的时候，利奥塔已经手持双枪杀了上去。冉胡歌还想冲上去帮忙，这才发现自己的腿早就断了。一只蝴蝶飞在了哈克特面前，随时会钻进他的嘴里，占据他的身体。利奥塔活脱脱一灵活的胖子，急速追杀让他玩明白了，更在蝴蝶钻进哈克特口中前感到揪起枪毙之。
哈克特用最后力气说出了去帮史密斯，染胡哥也一路爬了过来，把人体鱼雷送到了利奥塔面前。两个队友负伤，一个队友生死未卜，利奥塔成了史密斯最后的帮手。史密斯的定位已经很久没有移动过了，利奥塔越来越接近他，在一堆废墟中停下了脚步，开始赤手挖人。下面的史密斯一直在挣扎，却动弹不了一丝一毫。他感觉到有人在帮助自己，拼了命地抽出手伸了过去。终于，史密斯被救了出来，但救他的人却是宋警官。来不及休息，史密斯拔刀杀向了对方。可宋警官毕竟是蝴蝶的首领，史密斯根本就不是他的对手。千钧一发之际，利奥塔挖穿了通道，见面直接一份大礼啊！宋警官却在这时提出了休战，他不想伤害史密斯，甚至需要史密斯的帮助。来到奶牛面前，这个蝴蝶的生命之源现在异常痛苦，他们依然得送走奶牛，但需要史密斯出手相助。传输装置至少要3个人才能启动。史密斯有点没反应过来啊，我来杀你们，你让我反水呀！宋警官这才说出了真相，他们从来就不是要占领地球，而是要帮助地球。蝴蝶的母星已经无法生存，他们举族移民到了地球，想在这里定居下来。可蝴蝶们逐渐发现，人类在走蝴蝶的老路，正一步步摧毁着地球的生态。离开母星前，他们发誓不会让灾难重现，所以才开始寄生政治高层，想要替人类做正确的决定。而莫恩反对这种强加意志的行为，所以才想尽办法阻止族人，还是自由意志那一套。宋警官脑中的蝴蝶长期下来跟史密斯接触，认为他本性是善良的，是一个向往和平的人，所以才希望得到史密斯的帮助。这些话让史密斯想起了当年的誓言，他一直在效忠和平，为此杀死了太多无辜的人，这每一条生命的重量都要比心脏要重。可自己按照这条路走了几十年，世间并没有得到和平。蝶蝶的请求，只要他点头答应，或许世间真的能迎来和平，可这代价却是丧失人类的自由，让地球成为殖民星球。史密斯坚定了想法，回答了一句话 Activate human torpedo。 工具人利奥塔再次化身鱼雷，一头撞穿了奶牛。史密斯本人则掏枪爆头落克，却在蝶蝶这边心软了，只杀死了宋警官。奶牛一死，大功告成。史密斯跟利奥塔相互搀扶着走出了地穴。蔡斯跟没事人一样，染胡格拿着4周的垃圾简单的固定了下断腿，只有哈可特，他仍躺在血泊中。史密斯抱起了他，这个团队踉踉跄跄地离开了牧场。他们完成了莫恩最后的命令，摧毁奶牛，守护地球。突然，前方出现了闪电，正义联盟真的赶到了。真男人史密斯背地里骂你，当面还骂你。You're late, you fucking dickheads. Go fuck another fish, asshole. 亚瑟受够了说他睡鱼的谣言，而拜瑞却表示那肯定是真的。Fuck you, Barry. 哈克特被送到医院进行抢救，蔡斯虽然也受了重伤，但他通常睡一觉就好了。唯醒着的二人，他们聊起了蝶蝶最后说的那些话。史密斯担心自己做的决定会让人类走向毁灭，利奥塔却没有想那么久远，他只知道史密斯给了人类选择的机会。说起史密斯为何拒绝了蝶蝶，他的回答是担心伙伴们受到伤害。这一刻，两人冰释前嫌。史密斯仍然把利奥塔当成了朋友，失而复得的信任让利奥塔做出了一个决定。他召集了记者，宣布和平使者和义警2个人是在进行卧底任务，任务隶属于 X 特遣队，并将阿曼达和自杀小队的事情公布于众。他还给了朋友清白和名誉，同时也母慈女孝，把黑手阿曼达供了出来。几天后，哈可特醒了，得知史密斯一直没离开过医院，他抓住了男人的手，流下了感动的眼泪。自此，蝴蝶计划彻底结束，团队各自回到了各自的生活。这短短几周的羁绊，将成为他们一生最好的回忆。当柔道大师赶到牧场后，他在吃了一口奇趣多后，彻底崩溃大哭了起来，因为他是蝶蝶招募的第一个帮手，为了地球而战。哈可特每天都在进行康复训练，利奥塔也回到了妻子身边，过起了原本的生活。至于染胡歌，他不管到哪儿都带着之前的合照，光是看一眼就有工作动力。史密斯和蔡斯还是老样子，搞破坏来发泄情绪，换取快乐。他之前的手下留情，也让蝶蝶飞回到了他的身边，道出了瓶中最后的食物，生活返璞归真。在他的世界里，父亲并没有离开，而是以他期待中的样子继续陪着自己。当然，还有那只神勇无畏的和平使者。第1季结束了，看惯了奥特曼打怪兽的老套剧情，和平使者今年的确打开了新世界，这绝对是一部不乏深度的神级喜剧，是 DC 宇宙今年最强的剧集。结尾处，半正义联盟登场，惊喜的同时也让粉丝彻底寒心，扎导正联的解体已经是必然的了。
本片横超出局是大家都不想看到的，甚至连加朵的女侠都只给了身影。赵喜娜的那句国粹似乎在指桑骂槐，真是一副好牌玩的稀烂的。反观自己宇宙的和平使者，冷门角色打出王炸效果，不禁担心一件事：DCEU 还能存在几年呢？分体一个宇宙对华纳来说应该只是点点头的事儿。和平使者毕竟是超英题材的沙雕剧集，它不是文艺片，没有必要鸡蛋里挑骨头。片子各种反讽都是相当到位的，滚导确实拍片有一手啊，那就坐等第2季了。我是瓜皮啊，下期见。妈，既然没有恒心，就不要启动正义联盟项目啊！本片横超一直拍下去不香吗？不是华纳喜欢搞，不如言出法随，拍一个海王鱼的独立电影，由高层进行动作指导，